一、二、三、四，人变了心，问而无信，人断了情，无为伤心。我一直聆听，我闭上眼睛，不敢看你的表情。满天流星，无穷无尽，我的眼泪擦不干净，所以绝口不提，虽暗自反省，终于我挣脱了爱情，把爱剪碎了，随风吹向大海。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大家好。今天要介绍给大家这首是张惠妹小姐的经典金曲《简爱》啊，作词呢是林秋离，作曲是涂惠源。这一首呢是E等于 F， 就是 F 大调的歌曲啊。当这个 F 找到 F 的这个音要唱什么？唱 E 是什么？哆哦，的 F 当做哆，所以就是 F 大调啊。40拍子一个小节，4拍啦。那速度呢，1分钟要唱70拍。诶，那跟我的脉搏差不多了。我的脉搏我用这个运动手表测量都74、75，没错啊。来，我们来唱这个张惠妹的《简爱》。走了。嗦啦嗦嗦，嗦啦嗦嗦，人变了心，人变了心，呜，哆，哆西，嗦啦西要1拍半，西这里1拍，这里还有半拍来。哆西嗦啦嗦2，再从头来。嗦啦嗦，哆西嗦啦嗦2，人变了心，言儿无心听，咪咪瑞咪啦咪瑞咪听听，咪咪瑞咪哒咪瑞咪，人断了情，无谓伤心，人断了情，无谓伤心。发咪发嗦发，发咪发嗦发，我一直聆听，我一直聆听，咪咪瑞哆瑞哆，咪咪瑞哆瑞哆，我闭上眼睛，我闭上眼睛。咪哒哒哆瑞嗦啦嗦，停咪哒哒哆瑞停嗦啦嗦2，停，不敢看你的表情2，停，不敢停看你的表情2，停，嗦啦嗦，哆西嗦啦嗦2，停，再次来，嗦啦嗦，哆西嗦啦嗦，停。满天流星，无穷无尽，停。满天流星，无穷无尽2，停，咪咪瑞咪哒咪瑞咪，停停，咪咪瑞咪哒咪瑞咪，
我的眼泪擦不干净，我的眼泪擦不干净。发发发咪嗦发，发发发咪嗦发，所以绝口不提不五提不，还要延长半拍嗦来，发发发咪嗦发，所以绝口不提，所以绝口不提，咪咪咪瑞哆瑞哆。咪咪咪瑞哆瑞哆，所以暗自反省，所以这两个所以都只有半拍，所以绝口不提，所以暗自反省，你哒啦咪瑞哆咪瑞瑞。咪哒停停，啦咪瑞哆咪咪瑞瑞咪瑞瑞，终于我挣脱了爱情，咪瑞瑞咪瑞瑞，终于我挣脱了爱情。终于停停，我挣脱了爱情。嗦咪发咪嗦瑞瑞瑞瑞咪瑞啦啦，嗦咪二发咪嗦瑞瑞瑞瑞咪瑞啦啦，瑞哆西啦瑞啦，来唱到刚才这个呢，我挣脱了爱情呢，主歌就唱完了啊。接下来呢就是副歌，副歌通常是一首歌呢比较高亢的地方。来，我们来看哦，副歌好多头上有点点的，都真的是比较高哈。把爱剪碎了，随风吹向大索拉瑞索拉大海。大海，哎，要滑音滑进来，把爱剪碎了，随风吹向大海，大海，大海，这个海要有滑音啊，滑收滑到拉，刚刚说过了哈，再来一次来，把爱剪碎了，随风挥向大海。啦发发发，啦嗦发发咪咪来咪，啦发发发，啦嗦发发咪咪来咪，有许多事让泪水洗过更明白，有没有有是拉的低音的拉，啦发发发，有许多事让泪水洗过更明白。哆嗦嗦嗦，咪发嗦嗦发咪咪发咪啦哆。哆嗦嗦嗦，哆嗦嗦嗦，哆嗦嗦嗦，来哆哆瑞咪发嗦，啊，这个要高上去，哆嗦哆哆，西瓜更明白，哆嗦嗦嗦，咪发嗦嗦发咪咪发咪发啦哆，天真如我。来，我们从前面来接啊，免得这个音会跑掉了。把爱剪碎了，随风吹向大海。有许多事让泪水洗过更明白。天真如我，张开手，张开双手，以为。张开手，双手以为，再来一次，张开双手以为，张开双手以为撑得住未来。好，再接一次来，把爱来，把爱剪碎了，随风吹向大海。有许多事让
泪水洗过更明白。天真如我，张开双手，以为撑得住未来。嗦咪瑞哆咪瑞哆咪啦，瑞咪瑞哆瑞，嗦咪瑞哆咪瑞哆咪啦，瑞咪瑞哆瑞。而谁担保爱永远不会？会要把滑音收带进来，来，再来一次，来，而谁？哎，这个耳只有2条线哦，这个收2条线，所以它只有1/4拍。前面呢要休息3/4拍，来停。而谁担保爱永远不会染上尘埃？再一次停。而谁担保爱永远不会染上尘埃？停。来，我们刚刚副歌1唱完了，接下来我们就来唱副歌2。来，so mi fa mi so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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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re mi re do la fa fa fa， 再一次来，so mi 这个把爱的把呢有半拍哦，前面半拍要休息。来，so mi。发咪嗦瑞瑞瑞瑞咪瑞咪瑞哆，把爱剪碎了，随风吹向大海。啦发发发，啦嗦发发咪咪瑞咪，啦发发发。啦嗦发发咪咪瑞咪，月上的神越越明白，爱要放得开的越有滑音，越明白爱要放得开。停，左左手手，这个是我不该的是呢，只有1/4拍啊，前面1/4拍要休息，所以休息比唱还长呢。停，哆嗦嗦嗦，咪发嗦嗦发咪咪发发啦哆，哆嗦嗦嗦，咪发嗦嗦发咪咪发发啦哆。怎么我会卷着啊？这是2个3连音，你看3、4、5，咪发嗦嗦发咪啊，上面有2只弯弯的手，中间写一个3，有没有？这就是一个3连音，就是一拍要唱3个音。好，来我们试试看，是要短一点，要休息长一点哦。来，是我，是我不，是我。来，哎呦，我一下子抓不到了呢。来，我们从前面来唱来，把爱剪碎了，随风吹向大海。月上的神越明白，爱要放得开。是我不该，怎么我会卷着你卷成依赖？哎，同学，刚才有看到我，听到我对最佳错误示范哦，怎么样？当我这一句这个突然抓不到 key 的时候怎么办？不要勉强，要么你就把电脑这个手机打开啊，下载一个 piano 来弹一下，哆嗦嗦嗦嗦啊，这个从前面来接呢，越明白爱要放得开哦，前面来句子，这样你就能抓得到的哆嗦嗦嗦啊。如果实在抓不到，更前面一点来接哦，我都是这样练的啊。当你手上没有钢琴啊，那你就抓不到 key 的时候呢，从前面你确定能抓得到 key 的地方来。好，然后来开始唱，是不是就抓到了？是不是？好，来，我们继续做人。是我不该，来停，是我不该，怎么我会卷着你卷成依赖？让又一样，又跟这个是我不该一样，休息1/4拍才3/4拍才唱1/4拍的让。好，来。这个是因为这是这一页的最后一个音啊，来，我们把歌谱给它拉好，记住了吗？最后一个前面的最后一个音是什么？让，而且是拉，对不对？拉咪瑞哆咪瑞哆瑞瑞哆西哆，停停，拉咪瑞哆咪瑞哆瑞瑞瑞哆瑞
哆西哆，停停，让荣情在转眼间变成了伤害，停停，让荣情在转眼间变成了伤害，停停。好，接下来呢，间奏三小节，然后呢，这是一个反复记号，两个黑点点，一条细线在一条粗线，所以就是告诉我们唱到这里怎么样？间奏三小节之后要反复，反复到哪里？反复的这个接这里主歌二。主歌二来，同学常常说老师，我们每次反复都没有从主歌一的时候，那主歌一每次都不熟，真的真的，所以常常我们就会有副歌公主、副歌王子，有没有？主歌音乐走了，不要唱那个一直唱到副歌我会为什么？因为主歌不熟所以等一下我们唱的时候，把主歌一并也来练唱好，那我们刚刚反复呢，从主歌二继续唱到又翻过来，唱到这里，浓情在转眼间变成了伤害这是高帽子一，高帽子二，就是第一遍、第二遍都要唱这里，然后呢，扣打那里。扣打在下面扣打只有短短的2-3句来，我们先跳过去我们来反复怎么样？从主歌二来就是要反复的不过刚刚讨论过了我们要把主歌一也一并唱，对不对？来，一起来人变的心，言儿无心，停停，人断的情，无谓伤心，停停，我一直聆听，我闭上眼睛，不敢看你的表情。漫天流星，无穷无尽，停停，我的眼睛擦不干净，所以绝口不提，所以暗自反省，终于我挣脱了爱情，把爱剪碎了，随风吹向大海。有许多事让泪水洗过更明白。天真如我，张开双手，以为撑得住未来。而最单薄爱永远不会染上尘埃，把爱剪碎了，随风吹向大海。越伤得深，越明白爱要放得开。是我不该，怎么我会卷着你卷成依赖？让什么呢？来继续让一下，让荣情在转眼间变成了伤害。停停，好，接扣打来，1、2、3。嗦咪瑞哆咪瑞哆瑞瑞哆西拉嗦拉嗦拉来了，我剪不碎旧日的动人情怀，再一次，我前面3/4拍要休息停，我剪不碎旧日的动人情怀，停，咪咪嗦咪瑞哆哆西西哆，停停停，咪咪嗦咪瑞二，哆哆西西哆，停停，你看不出这2拍，所以这个你看不你看不是2拍，所以这个出来呢就是2拍，后面又延长1拍，你看不出来，
我的儿无奈。停停，再一次来，你看不出来二一，我的一挺无奈。停停，再来一次来，你看不出来二一，我的儿无奈。停停啊，后面还有停停停停，哆来哆咪来哆，哆来哆咪来哆，耶。耶儿停停爽啊！这样这首呢好听的《简爱》就给大家介绍完毕。这是张惠妹的经典歌曲，好听好听，真的好听哈！我们到 YouTube 频道去欣赏一下阿妹的演唱，再回来学习这首歌就更有 feel， 更有那个氛围哈！今天这首《简爱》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欢迎大家呢到 YouTube 频道给粤韵爱唱歌音乐教室频道呢给我们订阅按赞。并记得打开小铃铛也欢迎大家呢在影片的下方超级感谢给他点下去给岳云老师抖内给岳云老师实质的赞助感谢您。今天这首《简爱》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